大家晚安，我是吴界。那今天的影片呢，要来告诉大家我的动森影片啊，像是这个场景，或者是这样的场景，还是像这样的场景呢，是怎么去拍出来的？因为太多人在问这些问题了。我原本以为六月拍婚纱的活动应该让大家都认识这个系统了，没想到还是那么多人不晓得。那我今天呢，就会针对这个部分来跟大家说明一下。那大家刚玩的时候应该都有遇过一只狗叫做巴列来我们的岛上玩，那跟他对话之后呢，他会邀请大家有空去他家玩哦。那怎么过去呢？就是这边我要出岛玩，那这边就有一个前往巴列岛的选项，出发。好，这样我们就到巴列岛了。那你看巴列他就在这里。巴列呢，他是一个摄影师哦，那他家呢就是一个摄影棚，那我们呢就可以自由的在他的家里就是布置哦，我们就可以在这边呢搭我们想要的壁纸、地板，然后甚至我们想要放什么装潢都可以放在这里哦，然后。就是一个可以随意布置让我们拍照的地方哦，像是呢右边这一间，这间房间呢就是我在播报一些攻略消息的摄影棚哦，那我搭好呢我就放在这里不动了，只要是我想要在拍影片的时候我就再到这个地方来。上面这一间呢就是借看一下的摄影棚啦、然后我跟阿姨就是会坐在这里，那来宾会坐在这边。那楼上这边呢，就是我仿造阿姨她的室内摆设来做出来的、那我们就可以在这边摆设完之后呢，从这个画面中我们就可以把居民叫出来。居民叫出来后呢，我们只要对他按着 X， 那我们就可以帮他们换装了，就会有这样的一个画面了。换好装之后呢，我们还可以设定要让他做什么表情。那我们可以把动物呢移到你想要他呆的位置哦，像你也可以让他直接躺在这里睡觉，类似这样。那我们可以帮他换一下方向啊，这样看起来就很像大家都在帮阿姨庆生的，有没有？那我们就可以给每个角色都设定表情。像这个我就先让大家都在拍手好了。准备好之后呢，我们就只要架好我们的相机，然后选好位置，选好自己要拍的角度，选好角度之后呢，只要按 A， 那动物们呢就会按照你刚才配给他们的表情动作，他们就会摆出那个姿势哦。那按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找准时机然后拍照。那哪些家具呢可以用在巴列岛？就是只要是我们玩家有摸过的东西，我们在巴列岛都可以使用，像家具啊、小物件、壁挂物、壁纸、地板、地毯，我们只要有摸过呢都可以在这边使用。那我们有摸过的任何的衣服呢也都可以在这边让动物们换装哦。就是鼓励大家可以多去摸摸交换家具，或者是呢衣服你可能不想留那么多，但你就是可以每一件每一款的颜色都买个一件，然后就把它卖掉这样子，那你在巴列岛呢就可以给动物们穿。那特别是像我这种很爱搭一个模仿动物家里摆设的呢，我们就要努力去收集他们家的那个壁纸跟地板哦，这就比较麻烦的地方。
那一次最多呢，包括玩家本人哦，最多呢这个空间就只能放11个人，像这样子，超过11个呢，他就不会再让你塞人进来了。那通常呢，我们能叫的就只有目前居住在我们岛上的岛民。但如果我们持有 Amiibo 的话呢，我们就可以直接邀请 Amiibo 上面的动物呢来摄影棚里面拍照哦，像是这样子。好的，那我用薛格的 Amiibo 把薛格给邀请来了。那像这种 NPC 角色呢，我们是可以让他摆动作的。但比较可惜的是，这种 NPC 角色呢，我们就没有办法帮他换装了。那刚才说明的呢是拍照的部分，那像我平常呢是拍影片的话，就会比较麻烦一点。那我就拿我平常拍影片的那个样子来当作示范给大家看一下，那个就是没有剪接的话，那这个过程会是怎样。大家晚安，我是无界，今天要来跟大家聊一下这次 1.4.1 版本更新后修改了哪些 bug。 好，这样我讲完一段了，那我下一段呢可能内容不一样，所以我就要配一些别的表情了。那因为呢一次只能设定一个表情，所以呢我讲完一段话，然后下一段话可能会需要用到别的表情，我就要跳出那个画面，然后再重新设定一次，再重新对准一下。那我们重新调整好表情之后呢，就可以再继续拍第二段了。没想到这次 1.4.1 版本更新后又出现了新的 bug、哦、类似这样。那我可能一段话呢看就会需要换多少次表情，那我就要这样子中断多少次，然后之后呢再用剪接的方法呢把中间那些换表情的过程给去掉，把它剪掉，然后再把它拼在一起。所以呢拍影片上面会比较耗时一点，比较麻烦一点。那这样解说后大家应该都了解怎么操作了吧。那刚好趁这个机会，我们干脆来试着拍一支 MV 吧。假设我们今天想要来拍 Perfume 的内这个 MV 哦，那我呢就要先挑选3个村民来当 MV 主角啦，来找3个 Perfume。 找好主角后呢，我们就来搭景哦，来配合歌词跟原版 MV 的感觉，我估计搭2个场景来拍摄哦。那第一个场景呢是像这样子的地方，然后他们会站在中间这一块圆形的东西上面跳舞哦。那第二个场景呢就是他们会在一个白白的背景，然后在那边摆一些漂亮的姿势哦。再来呢，我们就是自己先想好分镜，哪一句歌词我们要搭怎样的画面。最后呢，我们再帮我们的3位主角来换衣服，就可以开始来实际拍摄啦。那这边呢，我就来开始进行拍摄的作业哦。好的，影片拍好了。那最后呢，我们就是把刚刚拍的影片呢搭上音乐剪辑出来就好了。但是呢，音乐会有版权的问题。所以这首歌呢我会用 Switch 的 Join Sound 自己唱。应该不会太难听啦，应该不会太难听啦。好啦，那就开始放咯。なあまあなあなあ今日はどこに行こうかな。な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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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ねえ二人の思い出を重ねて眩しくて
目が覚めた日はちょっとだけ気持ちいい。眠いけどせっかくだし、君はもう起きているかな。今日の予定を勝手に立ってるの。ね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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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日はどこに行こうかな。ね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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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二人の思い出を重ねた。ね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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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明日はどこに行こうかな。君といるという奇跡はどこも特別に変わるの。好的，那大家看完觉得怎么样啊？这是我第一次呢试着用动森拍 MV 哦，那希望大家有感受到那个欢乐的气息。那也是呢我第一次试着去调整一些声音的，就是录音档的东西哦，所以应该还有很多不成熟的地方，所以请大家见谅。好啦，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啦，希望大家呢也可以试着用巴列岛然后去做一些很好的创作。因为太多人在问说为什么动物呢都会坐在我旁边坐好陪我拍影片，或者是呢问说动物为什么都可以挤在我家然后大家一起在庆生这样子。所以希望呢我今天这个影片就能帮你们解惑这些照片以及这些影片呢是怎么来的。好啦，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感谢大家收看哦，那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